Hello， 我是余芳婷，今年22岁。如果用三个形容词去形容我的话，应该会是贪玩、尝试和怕青。18岁那年的夏天，我拿着吉他用了44日去了7个欧洲国家 busking。那时因为是穷游，住在不同人的家，分享不同的生活，在不同的 coffee shop 面前表演赚钱。没错，真的遇到很多阻滞，但那时真的很开心的。之后呢，我又坐了54个钟的火车去到神秘的西藏。那次坐长途车真的很辛苦的，还会有高原反应。但是呢，看到喜马拉雅山脉第一高峰珠穆朗玛峰的时候，所有东西都不记得了。在接下来的夏天，我又去了斯里兰卡漫活了30日。住在乡下地方的我，体验着贫穷的生活，活得贫穷更加珍惜所有。这个这么简单的道理，竟然要体验过贫穷才知道。原来香港有热水冲凉，有冷气叹，真的很幸福的一件事来的。一眨眼就来到菲律宾的薄荷岛潜水了。其实我本身是一个很怕水的人，第一落到海底呢，见到啲珊瑚啊、鱼啊，一直喺我身边游过咧，其实所有嘅恐惧都冇晒。如果你真系怕水嘅话，真系千祈唔使惊。我中意去旅行，我估个原因系因为你永远都唔会知道前边有啲咩等住你，有啲咩你系要去克服。我估旅行嘅重点唔系我哋去过啲咩地方，睇过啲咩惊人嘅风景，而系旅行之后究竟我哋改变咗啲乜嘢。旅行是为了学习拥抱，拥抱这个大自然，拥抱爱你的人，和拥抱最初的自己。旅行对于我来说是一个不断学习的经历，唯有认识不同的文化和不同的人沟通，才知道原来这个世界是这么大这么漂亮的。旅途中遇到的人、景色、突发事情，令到这个生活更加有意义。我余芳婷继续勇往直前，字字浸浸同你讲我的故事。